今天来给洗衣机、烘干机搞卫生。先来兑一颗泡泡丸，这个柚子茶是我喜欢的那种清爽又不甜腻的味道，非常好闻。加液盒按住这里可以取出来啊，这里都是灰尘和洗衣液的残留，不算太脏。这个五面刷这里简直不要太方便，用清水冲干净。这个盒子卫生死角多，得多刷。先垫2块抹布，再清理排水阀啊！一定要拿个容器接着，这管子里排出来的水量抹布是兜不住的。盖子盖紧，塞回去。来清理过滤器，少许毛，360度无死角的刷。洗刷一下。过滤器一定要拧紧，不然就是水漫金山。我这个履带前几天才用了洗衣机清洁剂，不是特别脏，简单搓吧。舱门也是很容易积水垢的。死角清洁完，记得开筒子节，让它自行清理一遍。来洗烘干机了，这里面空间很大，整个手臂都可以伸进去，很好清洁。昨晚烘了衣服，来看看有多少毛。下面这个集成盒也很久没有清理了，热交换器上的毛也刮下来，这么多。这2个部位是连通的，可以一起刷。舱门也洗。来洗这些部件了。毛须先拿走，别堵了我下水道。最后一个大家伙。部件归位，洗完记得把烘干机开起来运行一下，洗衣机也要打开通风哦，拜拜。